你知道有一种昆虫可以解决全球饥饿的问题吗？目前全球有超过40个国家面临紧急饥饿危机，于是有科学家提出一个解决方法，表示可以食用一种名叫黄粉虫的昆虫，不光营养价值高，还是一种可以良好替代蛋白质的食物。要是大家都吃这种另类美食，全世界的人就都不用害怕饿肚子了。不要以为我在骗你，其实早在2021年，欧盟的美食家就已经在菜单上加入了黄粉虫。不仅可以安全食用，成虫的蛋白质含量甚至高达60%，被誉为蛋白质的饲料宝库。就算你不敢直接吃，也能将虫研磨成粉，变成可以添加到各类食品中的调味料。这个就算给我来一份，我也不敢吃啊！如果换作是你，你会愿意吃黄粉虫来填饱肚子吗？留言区告诉我哦。